尽在运通。全国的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准时收看今天的稳操胜券节目啊。那当然今天的台股加权指数啊，再创一个历史的一个新高，但是心情呢要放轻松啦，心情要放轻松啊。老师啊，你为什么都没有激动一下呢？我认为这个就是所谓的趋势啊，趋势是这样子走的话，我们就是平常心啊来看待这个行情啊。但是我们身在这个财经的领域里面，我们当然要告诉投资朋友们，操作的部分还是有风险，你要先把风险先避开，然后后面才能谈获利。那虽然说今天大涨，我相信可能大家都讲得很嗨啊，但是严老师老经验老和尚入定啊，我不会跟你讲得很激动，虽然说激动可能会收到一些会员啊，但是我认为没有必要。做人有时候要诚实啊，要诚实啊。那这个行情怎么看？今天加权指数开出来盘叫两点高啊，两点高中长红，尾盘大涨150点。好，那今天加权指数创新高哈。回头来看，我们从这一天开始看，连涨三天，再往前面看，老师这一天大跌200点，反正你看到跌的就有鬼故事啦，涨的时候他跟你讲这个地方还是空点，我认为这个都过去了，没有什么好讲的。但是你未使讲想够急的啊，固执其实是一件好事情，但是股票的操作，还有你对盘势的看法，如果说你真的脑袋恐孤立一定哦，那真的就没有救。大概很多的投资者去操作股票啊，可能买了一档股票，三分钟没有涨，哇不得了了。半个小时没有涨，哇，那也不得了了，天要塌了，如果三天没有涨呢？这很多的股票其实它都在走自己的路了，看得懂的人真的你可以看得到未来，看不懂的人说真的啦，我在这个电视台一直跟你讲，没有用。我们举一档股票好不好？这档股票嘛，来，3406的玉金光。照理说大盘指数创波段新高，它应该会涨嘛，那你看它有涨吗？它没有涨。但是很多投资人喜欢去这样这种股票去做多，而不是放空啊。其实这样股票我讲很久了，然后应该开市的就开市，没办法开市的话就真的就随你去啦。我今天上这个节目最主要是要告诉投资人未来的操作之路它的困难度会开始增加了。因为为什么？因为类股轮动现在加入很多的族群嘛，你上个礼拜看到的族群跟这个礼拜看到的族群是不一样的。这个礼拜新加入叫什么？新加入叫航运啊。虽然说之前你看阳明嘛、新兴啊这些股价都大涨，但是你看到现在航运涨得更多了。那钢铁又休息，今天休息嘛，那明天会不会喷上去？会，你要耐心去操作。但是重点起在什么地方？在电子股啊，你这些传产股啊、纺织啊、银建、钢铁、航运。你可以当作是小菜一碟来吃啊，真的有办法大鱼大肉的啃啊，你就要放到所谓的电子，尤其是被动元件、矽晶圆、汽车，这三个族群，我相信我在这个在台面上面讲真的很久，讲到都不要再讲了。投资人一天到晚在问说，老师啊，到底汽车比较强呢，还是被动元件，还是矽晶圆？我跟你讲你要跟上严老师脚步就可以了，真的啦，有缘你就会来，没有缘的话。你可能就是在旁边看来看一下老师的节目好不好？运通财经台的节目下午3:30到4:00这个是重要的时段，凌晨重播2:30到3:00，那早上重播时间早上7:00到7:30这三个节目时段，目前为止锁定频道的人非常多了，非常多了。老师这边先感谢大家但是我们看节目就是纯粹用观赏的用看的就好了，好不好？老师的股票不要跟。有时候老师卖了，真的我没办法去通知你，我没有办法去通知你这边要提出给大家一个中肯的一个意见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了那这个我是真的是很认同但是股票不要跟老师一样，好不好？可以了
啊，这个上个礼拜跟你讲开盘八法啊，你认为开盘八法跟盘势没有关系吗？你看得懂严老师开盘八法里面第五页三高大涨盘大涨以后趋势是什么？啊，当天收红 K 还是收黑 K？ 啊，日本人啊，其实啊，在开盘八法跟 K 棒形态啊，啊，它的强度是比较大的啦。那欧美的话，这些是注重在技术指标啦，不管是 KDRSI 嘛、MACD 啦、KDJ2 啦，对不对？啊，这个指标比较厉害啦。哈。那当然，这个我最近去看一些同行的节目，我会发现说奇怪，好像讲的跟做的好像不大一样，啊，这每天涨停板的也有，太阳马戏团呐，在台湾又再度上演了。其实这个太阳马戏团呢，真的已经解散了，好不好？在台股不大适合每天涨停板，啊，老师从来不做表演嘛，我真的要做表演，对不对？哦，今天涨停板加注多少家？50家，哦，每一档每一档拿出来讲就可以了。你看老师的节目啊，也许看不到激情啊，但是你可以看得到股票市场里面真实的一面，啊，希望呢这个节目啊，你可以多加的利用一下哈。当然台积电跟联电会续强，未来类股会轮动，啊，但是刀猪狼啊。可能啊还是赚不到钱，因为他没有掌握主流的标股，哦，对不对？啊，之前在低档区也没有卡位，啊，这个就操作上面的策略哦，要稍微要改一下啊。这是上个礼拜跟大家讲的这张股票嘛，对不对？也没叫你追啦，拉回早买一点，但是它连续涨，那我今天要公布了，好不好？它叫金居啊，它叫金居啊，这个卖掉是赚钱，啊。对不对？好，拉回怎么做？股票市场里面就这三招啦，啊，什么时候去买嘛？是不是？什么时候去买？什么时候去出手？啊，什么时候对不对？要不要爆一下？啊，要不要爆？还是要卖？那到今天对不对？我就很明确的斩钉截铁的跟你讲，你先卖一趟，你有没有赚到钱？啊，你自己看好不好？但是我不希望说你看到节目来做出一个跟单的动作。好，我再举一档股票好不好？来，这档股票，啊，这档股票哈，一样是上个礼拜的。第一个没有叫你去追，第二个叫你拉回早买一点，啊，有高点就叫你先卖，啊，当然你这个股票你不是按照我们操作的，我跟你讲哦，你会套牢，就是这么简单。所以说我不希望投资人啊看到老师的节目哦，好像怎样产生一种幻想、幻觉，知道不？啊，老师的股票都很飙啦，应该都没问题啦。这个时候位阶很低嘛，当然每一档股票都会涨啦，不用你来教我。哦，这个地方每一档股票就是你的选择，好不好了？那未来的话，我跟你讲哈，这档股票今天会送给你。啊，这个元月份最强的三合一这档股票，啊，会不会从十二月啊一路涨到明年啊，会不会比十八铜人更飙？会不会比大中还要更飙？我今天会送给你。所以说你看老师的节目啊，你现在只要做一个动作好不好？你愿意加入到严老师好朋友的，你要知道未来的标股在什么地方的，你现在直接用手机来扫描我们的 QR code， 好，就那么简单。严老师最大的诚意啊都在里面，因为未来只有剩下三个交易日，公司啊会计年度啊快要结算，啊，当然法人在做账啦，他在做账，不是结账。那老师公司对不对？当然，这个会计年度快要结束了嘛，所以严老师最大的诚意，好不好？我就开放一天，好不好？我开放一天，最强的元月的三合一的标股，你不管是用扫描 QR code 的、加 LINE 的、打电话的都算。老师的公司月底结账，严老师最大的诚意，就那么简单。啊，在节目里面该公布的，我一定会公布啦。哦，这个公布让你参考一下啊。股票在低档区买是十一月份就要买，这个华新科啊。啊，十一月三号、十一月四号在底部去买华新科啊，十二月一号是加码单嘛，总共三笔嘛，大获全胜嘛。我相信我的会员都可以来帮老师做见证了哈。好，运通财经台的投资人来，国巨是叫你十一月份就买啦，买两笔单，我不会叫你十二月份去操作啊。你这时候去买，买的低，你可以赚得到钱啊，才能够大赚。那未来的被动元件，我认为还会更强，包含这个凯美在内。近期跟你讲凯美哦，你嘛听袂到去。老师啊，这哦敢袂去？这敢袂去？这一般的机会呢？啊，无吼，我来博一下啊啊！
宝贝用能量以后啊，你知道吗？用两个铜板就好了，不需要用到四个铜板，好不好？这边有四个铜板，四个涨停板，是不是？宝贝用能量以后啊啦，一正一反，哦，心明有动意以后啊啦，就要干单啦。最近我也是常常去宝贝嘛，对不对啊？宝贝用能量以后啊啦，不用用到四个了哈，哦，有赚就要卖。啊，资料送给你啊，这份资料真的打电话进来的很多啊，我希望你拿到之后啊，你要有想法。你不是拿到一档股票之后，我没有想法，我就是知道他是华兴哥，严老师就告诉我说一定要做到，啊，未来会震撼全市场，啊，你就心中开始怎么样产生怀疑的，啊，涨那么多，我还是跟你讲你要看未来，涨那么多，我还是请你看未来。啊，都是请你看未来啊！我们的股票操作是要看未来。之前呢，包装杂志跟你说什么？第一轮会跌价，第一轮呢后市不好。结果呢，现在涨上去，跟你讲说这个第一轮呢要涨价15%、20%、25%，未来第一轮会很好。那你就知道你看的那份报纸啊，它并没有帮助你，它反而害了你。其实这个世界上面的一个道理都是这样子，看起来好像是这样子，实际你会发现根本不是这样子。所以说啊，检验自己啊，最好的一个方法就是说，你去操作我们台股的任何一档股票，你只要是赚钱的，严老师都认同。但是你的操作，啊，是反向的，是逆势的，是有自己很强烈的一个主观，结果是赚不到钱的，啊，那你要稍微要改一下，啊，这个跟你讲是提醒你，好不好？第一轮的啊，华邦电，啊，开盘价27.8。这你要买吗？啊，这涨太多了呢！啊，这涨太多了呢！啊，啊，老师，这个开盘啊更高啊，开在63块啊，那这三扣啊，你都不要追好不好？啊，这个不要追，华邦电不要追啊，好不好？不要追啊，等拉回好不好？哦，哎，这个金豪科也一样了哈，我知道你不敢追啦，哦，不要追，不要追，啊，你不敢买，我来买好不好？你不敢买，我来买啦！我来买，好不好？低段的，真的你不敢做，你就不要做了。啊，就像当时候，对不对 ？Mosby 没有人看好啦，你不要骗我啦。Mosby 当时候没有人看好，也没有人讲。我说有专业买点，有价差加波段的，信得过我吗？你看这张图卡，你信得过我吗？信得过，信不过啊？这边还跟你讲多少？49.25，没有？啊，对哈。这边啊，赶紧扣起来后啊，哈，怎么样？你慢慢看好不好？你不要到时候涨上去，你说老师我又卖掉，我又卖掉，啊，老师你的股票都很慢，哦，大众讲很久了，啊，老师都没涨，啊，这个叫都没涨，啊，这个叫都没涨，你别宝贝用两条就好啦，不要用到四个啦。今天大众还在涨，对不对？你可以卖掉。我说真的，你可以卖掉，你卖掉就赚钱了嘛。股价创波段新高啊，股价来到涨停板，再创波段新高啊。这个简讯在那边都让你看都没关系啦，应该都是赚钱的啊。但是操作的部分要有耐心啊。啊，类股轮动啊，有时候速度没有那么快，对不对？我不是跟你讲吗？就是这些股票在轮呐，就轮来轮去啦。过两天要注意啊，被动元件。哦，真的真的你要注意，那最近要注意什么？点猪够啦，航运涨太多了哦，有时候你用看的就可以了。就像这个18铜人，对不对？涨那么多，你会去追吗？你不会去追啦。然后这18铜人涨很多了，对啊，涨很多啦。你为什么不买低一点呢？18铜人可以买在18块，啊，18铜人可以买在20块嘛，啊，这天去买的话就完蛋了，然后这涨太多了。啊，这天再买的话，老师我买不下去了。啊，老师啊，他什么时候下来？哎，啊，老师他没有下来呢，他直接上去了呢。那没有办法、啊，有时候股价就是，股票其实就是一个买点啊，哦，你错过那个买点，有时候很难去这个圆满啊，哦，我们做人啊，都希望圆满啊，出生要圆满，人生要圆满啊，最好福禄寿怎么样，与天同齐啊。啊，刚我 calling， 刚我 calling。对不对？王永庆，对不对？说去就去了，下一个轮到谁不知道啊？王永庆应该比你有钱吧？啊，对不对？这个人生啊，无常啊，
你真的要去走一遭，去看一遭，去看一下，你就会大开眼界啊！有时候讲佛法哦，真的是哦，能够触及到所谓的人心呐、啊。一般讲佛法有三个啊，这个印度传过来的叫中土啊、大乘、小乘啊，后面有讲那个所谓的藏传佛教嘛啊，当然这个中国人讲道家都 OK 啊，都是怎样与人为善。啊，先渡己再渡人，啊，在股票市场里面也是一样，啊，先渡己再渡人，啊，但是有好的东西啊，严老师也愿意怎么样跟大家分享，啊，这个叫做三冠王。当时候看到这个东西，你会认为说老师这个哈、哦、叫垃圾，基本面不好，技术面不好，老师这个垃圾啦，这个不是三冠王啦，啊，涨上去的认同。涨上去的认同，我也不知道你在认同什么啦，不知道啦，啊，这宝贝有能量的好不好？哦，一杯、两杯、三杯、四杯，老师这个哈、哦、有八个涨停板可以宝四杯，那投资的很好玩，每天要宝杯，我也不知道你在宝什么，啊、哦，那今天的上影来看一下，哎，来最高377，啊，在这边，啊，对不对？今天嘛377嘛。这边整理结束又会不会上去啊？你真的问我的话，我不知道，我只会跟你讲哦。我这个12月17要我告诉你啊，我把所有基本面消息都告诉你啊。我希望说你真的有去动作，好不好？你现在拉回啊，我跟你讲，这个做涨行情啊，不是做那个很高的，也不是做那个很低的，啊，专门做这种的啊，要高不高，要低不低的哈，注意啊，要高不高，要低不低的才有机会。啊，所以做账行情要搞清楚啊，老师还有3天，啊，3天会涨到你的股票吗？哦，这要注意一点，好不好？这个要高不高啊？要低不低？全新也是一样啊，全新今天很好玩哦。哎，老师这个尾盘哦拉上来哦，不知道是谁买的，绝对不是我啊，绝对不是我啦，我承认好不好？这不是我拉的啦，但是对不对？这谁拉的？我真的搞不清楚啊。哦，但是未来会不会怎样？会不会直接喷上去啊？我们大家慢慢看啊。有时候你看节目啊，你用看的就好了，好不好？啊，这个全新啊，你要看基本面在这边，你要看筹码面看这边。你真的操作的话，你要跟上严老师的脚步啊，该买就买，该卖就卖，拉回啊，要不要去做动作啊？你自己看着办，好不好？你自己看着办啊。当然，这个未来啊。我认为这个台股行情还是很好，至少在农历封关年前啊，这个行情都会很好啊。当然，这个今天呢、啊，我们公司跟严老师讲，老师啊，今天这个公司要结账，我说结账就结账啊，好，结账的话老师说了算，他说那非常好嘛，严老师胆子最大啊，既然我讲了算，对不对？好，那你今天只要做这个动作就可以了，好不好？你今天来打电话进来的，只有今天。我只会开放一天，一年就开放一天啦，好不好？12月的最后的一个会计的结算日，好，我说了算。你今天电话拨进来，严老师保证最大诚意，好不好？好，你今天打电话进来的哦，老师最大的诚意就在里面哦。啊，你用直接扫描 QR code 也可以，好不好？老师最大诚意在里面，未来最强的股票三合一，啊。老师，这次是不是最强的？对，这次是最强的，但是未来还有股票比它更强，啊，老师，同志是不是最强的？也是啊，那未来有没有比它更强的？也有，啊，老师，天域呢？天域啊，小菜一碟啦，啊，未来这只股票三合一，比天域更强，比同志更强，比第一铜更强，哦，那你怎么样来做？很简单，还没有扫描 QR code 的，你现在赶快扫描。赶快扫描啊！那结算日，今天电话拨进来的，留下姓名跟电话。未来最强的股票啊，我让你先做。好，还没有扫描 QR code 的，要做严老师超强三合一的，超强三合一的，现在赶快扫描 QR code。好，时间上面好好把握，月底结账，老师最大的诚意。好，赶快扫描 QR code， 打电话进广告。
轮源投顾精准掌握台股趋势，帮您确实下好每步棋，长期布局投资战略，帮您达到最佳投资报酬。洞悉盘势，策略选股，轮源带您引爆投资最佳契机。赢家专线02-2321-9933，2321-9933。轮源投顾严分析师历经多次万点与空头，拥有20多年股市经验，擅长基本面分析，精研大盘结构，最能洞烛机先，充分掌握风险，积极拜访公司，深入产业研究，集中火力，快速累积绩效，是您启动财富的最佳导师。轮源投顾致富专线02-2321-9933，2321-9933。轮源投顾精准掌握台股趋势，帮您确实下好每步棋，长期布局投资战略，帮您达到最佳投资报酬。洞悉盘势，策略选股，轮源带您引爆投资最佳契机。赢家专线02-2321-9933，2321-9933。酒驾罚很大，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欢迎回到节目现场哈。那当然，今天加权指数创波段新高，啊，当然这个只是一个开始了哈。加权指数未来还是会上，啊，因为元月份效益啊。再加上目前为止啊，这个热钱啊，啊，不断的涌入台湾啊，那美国啊，这个纾困法案已经过了，啊，未来啊，这个 QE 啊，这个力道会更强了哈，所以说你现在不要去设那个上限，说这个台股已经涨不动，啊，严老师要告诉你的是叫未来，好不好？未来什么样的股票，重点在电子股，那你电子股里面你要注意什么？要注意被动元件，要注意矽晶圆。还有什么 key 加啊？这个一定要注意到，有任何拉回的买点啊，你只要对不对看得懂的，我认为啊，未来想赚钱啊，这三个族群啊，你要好好的注意一下。你真的你再不去买的话，未来可能怎么样就买不到。我那个时候跟你讲环球金啊，啊，真的你都可以底部去买嘛。啊，你现在猜老师700。会不会来？800会不会来？1000会不会来？啊，老师又要保杯了吗？对啊，两个涨停板可以保一杯哦。啊，四个涨停板也在保两杯，不是这样子啦，不是这样子啦。哦，啊，你保到两个杯就赢了嘛。啊，一根涨停板你也赚得到钱嘛。哦，这个合金控啊，我就不要再讲啊，有做就有做，好不好？没有做就没有做啊，这个忠实话啊。有人说老师你卖太早了啊。我就赚钱就好了，啊，那当然有些股票你不要急啊，操作上面如果说你太急了，啊，反而会乱的怎么样？乱的方寸，啊，这三大族群，被动，啊，矽晶圆，啊 ，K 枪，啊，注意一下哈，来帮助投资人赚钱，就是严老师跟大家互动。那今天当然我们来互动一下好不好？来互动一下好不好？来想赚钱的来找我就对了。啊，公司啊，这个月底结账，啊，老师啊，一个月啊，就臭屁那么一天，好不好？我讲了算，啊，我讲了算哦。有困难的跟我们助理讲一下，有任何要求的，跟我们走力共济的，我能帮你的我就尽量帮你。但是你要怎么样？要纪律操作哦，你不要自己在那乌白抽，你知道不？啊，叫你买你就买，对不对？叫你买就买，叫你卖你就卖，啊？啊，不要说老师啊，我赚两只就好了。你多赚几只，你会死掉哟。啊，这涨停板，你讲老师我扣两只就好啊，这吼较歹做。啊，三只袂使哦，四只袂使啊，拢会使啦。哦，不贪心的一根就好不好？贪心的通通带回家啦。
最近有人在讲说，老师十八铜人，十八铜人叫第一铜啦，啊，老师啊，第一铜的接班人是不是叫第一铜？我跟你讲得很清楚，你不要自己不要猜好不好？哦，未来要操作的股票在这边哦，会不会比天域更强啊？会不会比同志更强啊？会不会比十八铜人更飙？今天你通通不用猜，好不好？全线开放了啊、哦！今天老师讲了算，啊，老师讲了算，老师最大的诚意给你哈、哦。今天电话拨进来的，老师最大诚意。公司月底结账，公司月底结账。明天要进场的股票，超强的三合一标股啊，就在这边。扫描 QR code， 麻烦你留下姓名跟电话，明天跟上严老师的脚步。今天赶快拨电话，赶快扫描 QR code， 明天准时进场布局，我们明天见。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严分析师历经多次万元与空头，拥有二十多年股市经验，擅长基本面分析，精研大盘结构，最能洞烛机先，充分掌握风险，积极拜访公司，深入产业研究，集中火力，快速累积绩效，是您启动财富的最佳导师。轮源投顾致富专线02-2321-9933，2321-9933。轮源投顾精准掌握台股趋势，帮您确实下好每步棋，长期布局投资战略，帮您达到最佳投资报酬。洞悉盘势，策略选股，轮源带您引爆投资最佳契机。赢家专线02-2321-9933，2321-9933。OK， 这是我最爱的咖喱耶！这是特地为你。来了。啊！火没关。放心，为了瓦斯安全，我已经换装了具备三大安全遮断功能的微电脑瓦斯架。因为你准备的。